他第一口就答应了。一口啊，当然是一口，毕竟我们对不对相处了这么久。对，没有哎，因为我们都很专业。当然就是因为我们第一次合，对，不是就很快三遍吧，三遍我们就搞定了。Jo Jessica 合体给惊喜，王心凌自豪脸三遍就 OK。周末一连两天在小巨蛋开唱，最后一天果然不失所望，请来超大咖嘉宾 Jessica 惊喜合体，不断的要给你们惊喜，要让你们猜不到到底是谁，会有谁，有没有谁。所以他第一口就答应了。一口啊，当然是一口，毕竟我们对不对相处了这么久。彩排很久吗？没有哎，因为我们都很专业。一次就搞定。当然就是因为我们第一次合，对，不是就很快三遍吧，三遍我们就搞定了。Jessica 也在隔天一早被直机现身桃园，结束这趟三天两夜短暂的台湾行。他就是也是来匆匆去匆匆，可是对我们还是有尽量把一些我们各地的一些小蜜饯啊，一些凤梨酥啊，然后一些蛋卷啊，这些我们都有准备。希望在这个短的时间内可以让他品尝。然后还不会有很大的惊喜。重点是我吧，惊喜。跳得挺过瘾的。够吗？好像还不够吼。所以最后，今天最后还清唱了三首歌这样，然后跟大家约定之后的场次。所以接下来会还有很多城市这样，然后希望。哎呦，又是打分数，谢谢大家的喜欢，但可能我个性的关系吧，我总是会觉得还是可以更好。而演唱会前夕才传入院开刀的王心凌，动了功能性内视镜鼻窦手术的她，也被问到了目前术后的身体状况。现在就是其实都还是会固定回医院要做清创，但是都一直慢慢的在恢复中，很好，我很好，对，要不然一路可能真的没有时间。我其实就是怕他影响我，所以就是很拼了的做了一个这样子的决定，很乖巧的，很努力的，很尽力的在恢复中。对，还是会有一直越来越更好。今天你回去烧香了，让我们一起往幸福出发。